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4年9月初3。今仔日的经文是诗篇106篇第1节到第6节，13节到23节，47节到48节。申命记第4章15节到20节。彼得前书第2章15节到25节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形象。创世纪甲咱讲，人是照着上帝的形象所做的，所以若照安尼讲，上帝是有形象的啦吼。安尼即摆的问题是，即个上帝的形象是啥物？出埃及的以色列人受到埃及偶像崇拜影响。因想要试看讲了解上帝，还是讲摩西会介绍上帝的形象，所以就爱摩西佮个亚伦为着因做一个金牛，并且宣告讲，看，这就是带恁出埃及的神。也因为以色列人做偶像就得罪上帝，受到上帝的处罚。摩西伫申命记第4章15节到20节，搁一届来重申迄个命令。伊伫遐来提醒以色列人袂当随意来做偶像。伊讲，恁着特别谨慎，因为上主伫何烈山对会中甲恁讲话，迄时恁拢无看到什么形象。所以恁毋通对了，为了家己做任何形象的偶像，无论是男是女，地上在行的走兽，或者是空中的飞鸟，地上在蛇的动物，或者是水中的鱼类，拢毋通做因的像。恁仰头看着天顶的日月星星，嘛毋通受因诱敬拜服侍因，因为这个是上主恁的上帝为着天的万民摆设的天体。毋过上主将恁对自体的火炉埃及解救出来。做伊的子民，伊的产业，亲像今仔日安尼。无论什么款的样式，拢袂当用来代表上帝的形象。安尼咱的问题还无解决啦。到底上帝的形象是啥物？摩西讲袂当用世上任何的形象来代替上帝。咱知耶稣基督，伊是上帝的存在，是上帝以马内利应允的实践。那呢，耶稣基督就是代表上帝的形象，所以上帝就生做甲耶稣基督同款吗？当然毋是啦，毋是咧指着这外表的形象。基督的形象是一个受苦的记号。彼得前书第2章第9节到25节，经文安尼讲着，拄着19节，拄着无应该受的痛苦，若是了解上帝的意思，就会来忍受，是通称赞的。恁若是毋得互人拍来忍受痛苦，有啥物体面？毋过恁若做好来忍受苦难，这是上帝所称赞的。为了这个，上帝呼召恁，因为基督嘛有为着恁受苦，留模样互恁。要互恁通对伊的骹步，伊无犯罪，
伊一喙嘛无鬼诈，伊受落骂嘛无袂倒转，受虐待嘛无甲人威胁，只有将家己交互迄位公义的审判官。基督伫十字架顶亲身担当咱的罪，互咱用罪来死，用义来活。对伊的受伤，恁得到医治。恁以前亲像羊迷路，现在已经转来归伫恁灵魂的牧者甲监护者。耶稣基督的形象是一个受苦的典范，是救恩的形象，毋是咱一般所得讲迄种外貌的形象。所以基督徒应当爱谨慎吼，千万毋通随意来追求迄个形象，也是追求偶像。其实是甲所有任何的人、人事物，看了比上帝伫咱心内底的地位更较重要。那安尼就是追求错误的形象，来制造偶像，得罪着上帝啊！诗篇106篇第1节到第6节，13节到23节，47节到48节。哈利路亚！称赞上主，着感谢上主，因为伊至善，伊的慈爱线到永远。啥人会晓得讲起上主的大权能？啥人会当完全表明对伊的称赞？所有依附公平，不是实践公义的人，真有福气。上主啊，你恩待你子民的时，求你会记得我；你拯救因的时，求你眷顾我。求你互我看见你的选民兴旺，互我甲你的国民分享快乐，甲你的子民做伙夸耀。阮甲阮的祖先同款有犯罪，阮偏离正路做歹。13节，因真紧就袂记得伊的所做，无听候伊的指示。因伫旷野大起贪欲，伫风暴试探上帝。因所求的，伊有互因，毋久嘛，互因拢随念消散。因伫营中接到摩西甲上主圣别的亚伦，地就离开吞灭大丹、暗捌、阿比兰迄群人，有火伫因中间倒起来，火焰烧灭遐个歹人。因伫何烈山做牛仔，拍败所住的熊，安尼。因用食草的牛仔做上替换上帝的阳光，因袂记得甲因拯救的上帝，因捌伫埃及做大的代志，伫含一地行奇事，伫红海做通行的事，所以伊讲要甲因消灭。若毋是伊所竞选的摩西徛伫伊的面前，极力申诉消除伊的受气，已经甲因消灭啦。47节，上主，阮的上帝，求你拯救阮，自接阮，带阮伫列国转来，互阮通感谢你的圣名，用称赞你做阮上大的欢喜。阮称赞归乎上主，以色列的上帝，对永远到永远。愿全体人民拢讲阿们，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感谢上帝赏赐救恩，借着耶稣基督的受苦牺牲，赏赐阮恩典。求主帮助阮，毋通追求无路用的形象，乃是爱着纪念基督受苦的典范。愿意成做上帝家中中心的管家。
祈祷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门。